清炒黄豆芽，将黄豆芽洗净，锅中加入适量油，放入葱姜蒜爆香，加入黄豆芽翻炒，调入盐、鸡精等调味品即可。黄豆芽炒肉，将猪肉切成丝，加入盐、料酒、淀粉腌制15分钟，锅中加入适量油，放入葱姜蒜爆香，加入炒好的猪肉丝翻炒，再加入黄豆芽继续翻炒，调入盐、鸡精等调味品即可。黄豆芽炒鸡蛋，将鸡蛋打散，锅中加入适量油，放入鸡蛋液煎熟，取出备用。锅中加入适量油，放入葱姜蒜爆香，加入黄豆芽翻炒，再加入煎好的鸡蛋一起翻炒，调入盐、鸡精等调味品即可。黄豆芽炒豆腐，将豆腐切成小块，锅中加入适量油，放入葱姜蒜爆香，加入豆腐块翻炒至金黄色，加入黄豆芽一起翻炒，调入盐、鸡精等调味品即可。黄豆芽炖排骨汤，将排骨洗净焯水，锅中加入适量水，放入排骨煮至八成熟，加入姜片、黄豆芽、枸杞等材料，炖煮20分钟，调入盐、鸡精等调味品即可。